今天也没想跟大家聊一下欧米茄最新推出的白面钢款的超霸。近两年欧米茄每次推出新表呢，我都是心中夹杂着不同的这个感觉吧。一方面呢是觉得这表真的很不错，特别是这次推出的白面的超霸也是很多表迷一直期待的。但是另一方面呢，我又觉得这有点太像劳力士了吧。你像近几年呢，劳力士火什么欧米茄就出什么。像2020年的时候，劳力士推出了不同颜色的 OP Oyster Perpetual，这个火了之后呢，欧米茄推出了不同颜色的 Aquaterra， 那劳力士的绿水鬼火了，欧米茄推出了一个绿的海马。劳力士前段时间又推出了钛金属的超大超厚的那个 Deep Sea 腕表，刷新了腕表界潜水的记录。没过几个月，欧米茄也推出了钛金属的叫 Ultra Deep 的腕表，就刷新了劳力士对潜水的那个记录。另外就是超霸，像 John Mayer 把那个绿金笛带火了之后，欧米茄也推出了一个绿金霸。那如果你现在看市场上哪个表最火，那肯定是白面的迪通拿最火。那欧米茄又推出了一个钢款的白面超霸，那这个我就觉得欧米茄跟劳力士跟的也太紧了，这很多东西都是仿效劳力士的。当然如果你想从正面的方面理解的话，你可以理解为这个品牌更想迎合市场，迎合消费者的一个表现。那么把话题切回来，今天我们主要想聊一下这只腕表。那这只腕表其实在上一年年底我们就已经看到演员丹尼尔·克雷格上手过这只腕表。在当时那个照片上面，大家看到他佩戴的就是一个白色的超霸，很多人觉得他不是那个白金款的白盘超霸，肯定是一个新款的腕表。所以很多表迷就已经猜到了在2024年欧米茄会推出另一只全新款的白面超霸。那这只腕表在上一周刚发布的当天，除了在一些 social media 上面我有看到他的图片和视频之外，我在欧米茄 boutique 工作的朋友也马上发给了我一些这只腕表上手的视频。因为有的欧米茄 boutique 的店在发布当天已经拿到了这只腕表的样品，很多顾客可以到店里面去看这只腕表的实物，然后去订购。据说订购等待的时间在当时那个时间是2到6个月不等，现在不知道这个等待时间会不会加长，取决于有多少人去订购这只腕表。那先简单的跟大家聊一下这只腕表的价格跟参数。那这只腕表就是基于普通款的超霸蓝宝石三明治的那只腕表改动了一个面盘而演变出来一只全新的腕表。像现在普通款超霸黑面蓝宝石三明治的那只腕表在美国的价钱配备钢链的是$8000，而这只腕表呢要比那只腕表贵了$100，是$8100。那它的表壳跟黑款的超霸没有任何的改动，所以尺寸是一样的，42毫米的表径，厚度呢是13.2毫米。现在新款的表链又有快调功能，那这一点呢要好过劳力士的迪通拿。那大家对超霸表已经非常熟悉了，那这只腕表的特别之处呢就是在它的面盘。它使用的面盘呢是一个白色的漆面面盘，是光滑的光亮的这种漆面。另外就是在它12点钟位置和它12小时的时标，使用的是这种黑色 PVD coating 的立体的标识。那不像欧米茄之前推出了几个限量款的使用贵金属的超霸，它那个黑色的标识呢使用的是玛瑙的材质。那这款普通版虽然它使用的是 PVD coating 的这种黑色的时标，但是看起来呢依然是非常的高级。我觉得在这个白色面盘上面，它使用的不是传统的那种银色的时标，而使用的是黑色的，看起来呢会更加的醒目。如果你看很多其他白盘的腕表，如果它上面使用的还是银色的那种柱状时标，会很普通。那另外一个面盘的特殊之处是它加了两个红色的点缀，一个也是在12点位置欧米茄 logo 下面 Speedmaster 的那个 logo 使用的是红色，另外是在它秒针的末端加了一点点红做一个点缀。在你开启计时功能之后，因为它在计时秒针的末端加了那一点红，看起来更加的醒目，也更加的具备速度感。因为最早的超霸腕表也是为赛车运动而设计的一款计时码表。那这只腕表使用的机芯依然是经过 Metas 认证的欧米茄的3861机芯，基于早期 Lamania 861机芯的构造改动而升级而来的一个全新的机芯。那很多人买欧米茄的超霸是冲着这个机芯来的，也有很多人不买超霸是因为它使用的是手动机芯，不是一个自动机芯，我觉得都可以理解吧。如果你是一个机芯控的话，这只腕表算是现在可以买到最便宜的全新现代款的经过 Metas 认证而且基于 Lamania 构造的这个手动计时机芯了。如果是喜欢高级制表的朋友，特别是机芯控，应该人人都想买一只手动计时，比方说百达翡丽、江诗丹顿、朗格的手动计时的腕表。而欧米茄的超霸机芯虽然它没有
有像其他那几个品牌那种精细的打磨，但是它的构造呢是非常好看，在同价位级别里面你基本上找不到这种机芯。那又因为它是一个手动计时，很多人如果平时日常佩戴的话经常要上链，有人会不喜欢买手动计时机芯的腕表，这个也是可以理解的。那总的来说，我觉得这只腕表呢真的是一只非常好看的腕表，因为现在在运动款腕表里面你基本上找不到一只特别 iconic 白盘的腕表。像现在我心目当中有几只白盘的经典的运动款腕表，比方说劳力士的碳二，劳力士的白面迪通拿，劳力士老款白面的 Mugos， 另外就是欧米茄的白色海马。那这一次欧米茄推出的白面超霸，我觉得也可以把它加入到我心目中最好看的一只白盘运动款腕表。那不知道各位表友对这只腕表有什么看法，你会去订购这只白盘的超霸吗？可以给我的影片留言。 OK， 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儿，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的影片再见，拜拜。